中国开始电动车大幅开始成长是2006到现在20年，也就是阶段性任务已经完成了，就是靠中国大陆市场养起这个主要的几家10家的最大的全球最具竞争力的电动车厂，这个阶段任务已经完成，但是在未来的10年应该会剧烈淘汰，这是一个资本主义的必然，它会让大的人越来越大。然后，但是问题是，这些最主要是它的，像比亚迪，它毛利率有到18%，这是非常高哦。那也就是说，它在国际市场是有竞争力的。现在各国都在思考，这2026这一整年怎么样能够制定自己的国家整体战略。而对中国大陆来讲呢，拼出海会是其中之一。中国大陆海关的最新数据显示，11月份的电动车出口年增87%，那其中出口墨西哥是暴增了2367%，是非常高的哦。那到19344辆，冠居全球。亚洲年增71%到110061辆。那欧洲年增63%，然后拉丁美洲年增283%，也很可观。中国大陆出口到欧盟的电动车年增是39%到25700多辆的这个电动车。小鹏汽车执行长何小鹏因此表示，产能过剩将会加速中国大陆的汽车，特别是车企洗牌。所以呢，他认为未来10年中国大陆将会只剩下7家主要的车企能够幸存下来。而中国汽车工业协会的统计则是显示，新能源车1到11月这个销售车价呢，现在平均来看呢是人民币10万多元到15万折合台币是48万到67万最多。其实这样听起来是很便宜的，而且这样的一个占比呢，还是占整体的23%所以将近是1/4左右。最大车企比亚迪也开始降价，所以让这个价格战呢越打越激烈，造成中国大陆的国内供应过剩的情况越来越强。所以现在如果是以外销来舒缓内卷的这个策略我先请教马老师你觉得可以撑多久？其实我觉得这个是就是用外销来消化内卷，应该是一个市场趋势的必然。那会撑多久？事实上，我觉得可能还可以撑蛮久。我举个例子2024年这个1年的电动车在全球卖了1700万辆，到了2025年的时候就增加到2200万辆，也就是过去1年里面，全球的电动车市场增加了29%，到2030的时候估计是3900万辆，也就是说全球的市场它是不断的在扩张跟成长，而且速度非常快。那我认为在这个中国开始电动车大幅开始成长是2006到现在20年，也就是阶段性任务已经完成了，就是靠中国大陆市场养起这个主要的几家10家的最大的全球最具竞争力的电动车厂，这个阶段任务已经完成，所以接下来就整并。就现在中国大陆内部大概有100家有登记的电动车的公司，但是在未来的10年应该会剧烈淘汰。我认为可能7家是太夸张，但是也许剩个20家、30家，真的是整并在一起。对，这是一个资本主义的必然，它会让大的人越来越大。然后，但是问题是，这些最主要是它的，像比亚迪，它毛利率有到18%，这是非常高哦。那也就是说，它在国际市场是有竞争力的，也就是它在内部的确是在萎缩。可是接下来看的是全世界的电动车成长，所以我认为外销来解决它内卷的问题，大概是一个必然的道路，而且这条道路看起来在2030年之前应该都有非常大的机会。所以就是我们常常听到那个规模经济当你这个够大的时候，其实你就可以 bargain 的那个力量就更强那你怎么看2026？就是因为提到说中国大陆现在特别是在电动车是全力拼出海整个产业的战略，如果我们从宏观一点角度来看的话，它现在的问题是美国市场它也推不动，因为美国2024年开始科中国的电动车是100%的关税。欧盟是克了35%，可是欧盟还在成长。那它的主要市场现在会往新兴工业国家，比如说拉丁美洲，比如说亚洲国家。它的就是还有包含像墨西哥这种成长非常快的国家。那我觉得它的
市场战略是往这些方向走，反而是我觉得美国它这块市场应该就放弃了，因为美国有自己的特斯拉，它也不会想跟你买，那它又用关税来保护它国内的产业，所以我觉得它在策略布局上面应该会往这个全球南方国家这个生根，或是持续的往这些市场拓展。OK， 提到了欧盟其实也有一个数据很有趣，2025年欧盟、英国还有 EFTA， 就是欧洲自由贸易协会地区。中国大陆制造的汽车销量已经超过了70万辆，远高于2024年的40.8万辆。虽然说欧盟呢后来开始实施额外高达就是刚刚提到的35%的关税但是中国大陆制造的汽车销量还是不断在飙升。这个 Auto News 就报道说呢，进口到欧洲的中国制汽车当中，大约有2%。只需要缴纳标准的10%关税，但在欧洲进行的本土制造还是很少见。那也就是什么意思呢？搞了半天，欧盟的关税对于像油电混合还有内燃机就是油电车油车这些只需要仍然只需要缴纳基础的10%的关税，那35%呢是只针对电动车而已所以有人就会问了，说关税就欧盟寄出了35%，可是为什么感觉上好像是不是给了中国大陆制造的油电混合车非这个电动车，它是油电混合的，就留了一个后门，怎么看？我觉得欧盟对这个问题其实本来是有一些不同意见因为还是有很多团体环保团体等等是非常支持改为全部电动车。那当然有些政治人物也是很支持，但是也有政治人物要保护本地企业、欧洲的汽车制造企业了。所以不管怎么样，不管短期之内一些相关政策有出入的话，有一些不同调等等，但是中长期的政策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清楚，他们对中国的电动车还是会课高关税，为了保护他们自己的企业，所以我真的觉得中长期不管是贸易障碍，就是高关税，或者给自己企业好大的补助，或给我们一般消费者买电动车的补助等等，他们还是会保护他们自己的企业，真的会，他们不管怎么样，不会让中国电动车在他们自己的欧洲市场超越他们自己的汽车行业，这个也是不可能。有一个现实问题 ，Ross， 我继续请教，就是因为先前我们知道发生了安氏之乱就是这个车用晶片，就是才知道原来这么的重要那后来也看到最近就是在2025最后的一个月，我记得没错的话，欧盟也把原先他们设定说要在2030吧全面就是用电动车这样的目标往后延，因为他知道他必须有一些问题，实际的问题必须解决，所以合并在一起看，我们现在讲到说和油电混合车这个部分，目前还是课10%，那只有电动车是课35%，所以他们自己也在做调控，是这样子吗？这个问题有3个字来解决：台积电。欧洲在等台积电加码投资就好了。你说是欧积电是吧？对，因为本来在美国投资65 billion， 后来川普上来就再加100 billion， 对不对？那台积电已经答应在德国设厂，跟这个德勒斯登那边欧洲公司合资了。但是说实在，第一，那个不是为了制造最领先、最新的科技，都是为了比较老旧的、比较成熟的科技，对不对？而且都是为了提供给汽车业。所以真的有必要的话，那就等台积电同意在欧盟那边加码投资就好了。但是这个当然是需要时间，不是今天决定，明天盖厂，后天就直产。这个的确是一个过程。但是我可以有100%的信心，在这个节目今天预测以后台积电一定会在欧盟那边，不管是德国或法国、意大利。还是会加码投资，一定会。OK， 好，因为这个就牵扯到接下来我们要聊的是车用晶片因为车用晶片其实不像一般像更高阶的，像我们现在会提到什么2奈米甚至是2奈米以下的这部分是黄老师的专业因为日经亚洲有报道一件事情，说包括
上汽集团、长安汽车、长城汽车，还有比亚迪、理想汽车以及吉利汽车啊，这些中国大陆知名的汽车制造商，他们正准备要推出搭载100%中国大陆自制的国产晶片的车型。真的是都是 Made in China 咯，而且至少有2个品牌计划最早在2026年要开始量产。那这个目标呢，比起要求今年大陆国产汽车自制晶片使用率要达到25%的政策目标啊，呈现出大幅提升的变化。所以我们先从车用晶片开始聊起，因为它毕竟不算是最高阶的一个制程啊，这个特征大概是怎么样？车用晶片主要几个特征，其实我们之前也聊过太空晶片、先进晶片、车用晶片。那其实车用晶片我们随时可以修，但它出了事很麻烦。所以还是一样，车用晶片要的一个字就是2个字就是耐用，还有另外2个字是稳定。如果今天我们举个例子来说，如果今天任何的自家晶片或任何的晶片的损坏，或者它一时的一些失效，导致了一场车祸，造成了人命。那最后这个责任的归属要算是谁？是汽车生产商、晶片生产商，还是使用而未注意的人？这在责任归属上的比例会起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所以车用晶片稳定性占第一，我不用最先进的，但我要用最稳定的，因为稳定跟安全有关。是的，我稳定，比方说我一台车，我预设我电池可能10年会优先于我的晶片坏掉，我只就把我的晶片的效期可以拉到15年、20年。它不会坏掉。我预期我电池堆7年不行，我拉到10年、15年，我都还可以继续用这个晶片，才是车用晶片的一个最关键要的地方。它不需要太过复杂的生产技术当然 tune 参数各方面呢还是重要的，我怎么做提高良率那是公司赚钱的事情。但从晶片架构本身，它的特征就是稳。所以老师怎么看中国大陆现在它终极的目标是100%自主生产，就是它的车用晶片不受制于外人，它的机会跟挑战是什么？我觉得中国之前我们讲过，它就算它要开发 AI 晶片，也是时间的问题，就是可以靠人去堆叠。那车用晶片我们把它拆2个范畴嘛，我们拆初级的可能一般的 MCU 控制器，然后甚至到一般的那个能源管理单元。然后到进阶，我可能自动驾驶到我边缘运算加车载娱乐系统，分2个范畴。我相信前段中国要100%自产，应该已经完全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他们可以生产非常多的传统的控制器晶片，这其实也蛮多 Made in China 的东西出现了。那到高阶晶片，中国今年也发布，去年也发布了庐山还是什么山的武夷山，武夷山是红茶，他们的那些比较先端的晶片。所以中国100%制造他们国产车用晶片的速度，我相信可能不会太久。所以他说是已经具备了，绝对是有的。对，但是它可以有多少的产能跟产量去供应它所有市场里面的车用晶片，这个我不知道。但如果他们只是说我要拿出一台100%国产车用晶片造出的车，我相信中国在短时间内是有实力把它全部做出来的。OK， 所以这又回到这几年不断在强调是2025中国制造这件事情，就是不断在展现中国大陆制造的实力，希望在2026以后，包括特别在车用半导体，就是车用晶片上面呢，要再次向全球告诉大家，其实他们做得到。那其他国家准备好了没？法国总统马克宏他在这个礼拜到了中国大陆去访问，那特别在四川呢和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进行了一场非正式的会晤，两国元首就在山水之间呢，因为这次强调呢，除了要这个非正式会晤啊，讨论交流一些国际议题以外，当然呢也会安排一些旅游行程，所以这次也特别看到了他们在非正式会晤时有特别强调一点，就是全球在不确定性的升高下呢，中法两国将会透过对话合作维护世界和平稳定，而且推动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持续的向前，并且呢，也将会针对加强全球治理这些相关议题啊，要发表5项的联合声明。这次也看到习近平和他的夫人彭丽媛热情接待马克宏夫妻啊，陪同他们看山看水逛街。我想问的是哈，因为大家看到是比较软性的画面哈，但是对照最近哈，来我先给大家看一张图片。马克宏在去中国大陆之前呢，才和这个包括了英国首相施凯尔，还有呢德国总理梅尔茨啊，他们3个人，这不是最近的照片，而是强调
他们其实进行了一场秘密会议，当然谈的是乌克兰议题。不过他还在想说，这到底在谈什么？其中有一个标题是这么下的啊，因为德国总理梅尔茨说，我们都被美国耍了，所以接下来欧洲自己也在找自己的位置。那特别是跟中国大陆之间的关系。不过马克宏抢先这个其他德国啊、英国啊，他抢先到中国大陆去访问啊，大家也想说还真快。那他后面的意图是什么呢？首先大家都知道，法国从戴高乐以来呢，就一直主张他的外交是比较自主的。马克宏也曾经说过，全世界的民主呢是由法国作为他的先驱者。但是另外还有一个角度，就是法国的军事跟军武的能力一直是在北约之外，就是它并不是完全在北约的体系里面。所以真正的要有在国际上面发言权，你既要有外交的能力，你要有军事的实力跟经济的话呢，法国是在欧洲希望有一个欧洲自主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同时，现在如果我们看到世界的话，我觉得最大的局呢，应该是在川普的概念里面的三分天下。怎么说呢？如果你从 Mearsheimer 说美国是一个美洲的霸权，但是其他州不可以有霸权，也就是说最后剩下一个霸权，就是美洲是全球的霸权的角度来看，曾经有一段时候在冷战结束、苏联解体之后呢，美国是单一的超级强权，其他的都在它底下，没有一个跟它能够相提并论。可是现在似乎有其他的力量起来，从欧盟开始，然后亚洲的中国崛起，所以他现在要 mega， 他最好的一个可能性就是已经没有他做唯一的一个老大的可能性，他最好的一个可能性是美洲还是美国作为老大，所以他处理了洪都拉斯、委内瑞拉，他要让他后院呢没有其他国家的势力可以介入。另外，他就希望在欧洲或者是亚洲呢，各个有一些平衡的力量。譬如说，在欧洲，当然前面有俄乌战争拉了欧洲的经济，后来如果俄国仍旧是欧洲的芒刺再备的芒刺的话，那整个欧盟以及北约增加的军费呢，就会使得欧洲受到一定程度的阻挠，不会这么快的崛起。亚洲当然就是我们已经讲了好几个礼拜的，从高市早苗到台湾有事，就是让中国大陆的某些力量要把它分开。我们时常说备则分支，它要被分要分散他们的力量，使得一个强大的美国呢，还是没有其他真正的敌手，虽然会有别的强权区域的力量会出现，这就是在川普第一任到现在，他一直福音的强国政治、大国政治。所以如果你看到的话，马克龙当然很聪明啊，因为欧洲能够讲话的，而且不像英国或者是德国在军事上面那么受制于美国的，只有一个法国。对，所以他来做了第一轮，希望能够借着中国的力量呢，让俄国去牵制欧洲的这个力量能够减缓。他不是说要做其他的事情，是希望俄国不再去这么厉害的牵制欧洲，所以他带了也有商务，也有什么什么。但是我觉得同一时间大家要看一看习近平先生的外交其实是很有策略的。上一次跟马克宏见完面以后，就去有古琴，然后知音去讨论高山流水。这一次呢，讨论完了以后呢，就跑到了最重要的水利工程都江堰。是，而且大家知道那个地方附近还有青城山啊，就是道家养生的一个非常好的地方，也可以给他看到从成都开始的一带一路的新发展。对，所以到那个地方，表面上是都江堰，其实看的难道不是成都？难道不是新的中国在还有中亚跟欧洲中间的这一系列的长期规划跟已经进程的建设嘛？对，所以欧洲要好好想一想，你到底要不要跟着美国走？对，欧洲有深远的文化，但是中国大陆也有绵延无常的文化哈，就是所有都在铺排，所有其实都有意义的。金哥怎么看？因为双方曾经因为电动车的关系哈，这个闹得不可开交，也曾经产生了摩擦哈。但现在为止，这件事情就平息了吗？还是后还有戏？我想啊，这个大国之间啊，为很多商贸的议题啊摩擦，到了最后都有某种程度的妥协。这个因为啊，相互交往的议题那么多。两害啊，相权取其轻；两利相权取其重。去看看那些就是去的企业名单，你就知道有些是有求于中国大陆，有些是可以在中国大陆去开展市场。所以说，你今天为了一个东西，然后就卡在那边，然后这个举步不前，这个是
手法太烂，没错。所以呢，他要有很多的这个，就是说这些。但是我必须要提醒一件事情，他们先在北京见了面，然后呢，马克龙先去，然后这个习近平在耽搁了差不多接近1天之后才飞过去，然后陪同的这样去做。我想啊，大家要提醒一件事：中国共产党到今天为止还是集体领导。换言之，也就是说，习近平这个担任总书记，必然是啊，在北京的时候，这个马克龙提了某些东西，他觉得应该跟大家要这个高层啊要搞清楚，而我们应该如何。因为有很多事情，中国大陆很多事情不是那么独断的，你知道，所以他沟通、建立共识，然后再聚，然后再谈，所以才有后面啊那么5项联合声明。所以大家一定要提醒到，就是说中国大陆有很多时候我们判断这些事情啊，不要一切事情都认为这习近平啊一个人要讲话就算。你去看看最近啊有一个这个影片，习近平在介绍啊这个送给这个李在明啊。这个就是这个礼物的时候，这是宣纸，这个是那个叫做辉夜哦，我看到那个华为手机，旁边人家就纠正他说，对不起，这不是，报主席这不是，这个是这个端砚，你知道，它是这个肇庆县的端砚，那个是徽墨，对，我搞错了，这是徽墨，所以你要知道一件事，那个影片出来啊。其实对于中国大陆而言啊，是大家相当震惊，就是在外国总统面前，他的部下可以去纠正他，你讲错了，那人没有不掉渣的嘛，对不对？都会讲错字嘛，对不对？可是相对于北京，你看看我们这个就是总统啊，这个讲了，这个就是2027年到底是准备还是要把这真正的武统还是完成准备？你知道讲错话掉渣，这没什么关系。可是我们的总统府发言人出来是跟那个 Rambo 一样，把全世界的媒体先骂一顿，这就是小格局跟大格局的差别。就是有错就不是致歉一下。对不起，他们都已经超过65岁，都是领敬老卡的人，讲错话掉渣，这是很正常的事嘛，对不对？我刚刚在讲的时候，我在想说，对。后来是看到不知道是华为还是小米的这个手机嘛，这习近平也开了个玩笑嘛，就是你在对有没有后门啊？那个小米他讲说两个人互动蛮有趣的。对你检查一下有没有后门城市。您刚刚提到，我们来看一下，在右下方这边哈，欧洲时报也特别提到说，法国的总统马克龙这次带了一个庞大的这个商业居多的这个访问团，当中有包括谁呢？像是这个威利亚集团哈，还有像法国的电力集团。还有空巴空巴是一定会有的嘛，对不对？还有苏伊士集团，还有达能这些旅游奢侈品集团，就像刚刚金哥所说的，毕竟还是得考虑到中国大陆是一个极其庞大的市场啊，你在这个地方你总得有一些商务的一些合作，跟希望能够销售。那但是呢，大家也看到在经济合作部分，黄老师觉得特别在科技的部分有没有什么合作的亮点或重点？中方跟法方这边的科技供应链又有哪些是我们平常不太知道的地方？这个说到不为人知，恐怕我也不是太清楚。但简单来说，如果说中法的合作上面，其实法国有一些地方确实是大家常在忽略。大家觉得法国是一个非常浪漫的国家，但法国在基础科研上，他们也是非常的扎实。他们包含 CNRS， 就是他们的一个研究中心里面，他们每年投入的经费是非常非常多的，然后也在非常地方设立了一些小型研究所，然后跟当地的大学合作。那我自己在看法国，除了这些奢侈品、葡萄酒、空中巴士等等之外，他们在所谓的高纯度气体的电子用气体，然后检测技术，还有核能这几个方面，都是非常值得去重点关注的几个部分。为什么呢？它跟中法之间的合作，中国可以提供它很多落地的场域、场景以及机会。那法国提供了什么？它未必提供最先进的技术，但它可以提供中国很多的可靠度。今天它能够做到这么高的高纯度的电子气体，那它在检测技术上绝对是非常没有问题的。那在核能的泄漏、检测、安全、安规，他们都有一套自己制定的标准。这个其实才是中法在经济合作、科技合作里面应该准确的去瞄定的一些点，就是像刚刚张老师说的嘛，就是看格局大，格局还能更大。对，这个才是基础建设的部分。而且针对3位刚刚所提到说，国际外交之间真的就是
没有什么放不下的哈。你有些时候其实像你看，像法国就是马克龙跑第一步，然后接下来呢，其实包括像德国目前也是预计啊，他的总理在2026年年初可能会去。然后呢，英国呢目前是安排在1月哈。现在欧洲当然这3个国家主要的国家都各自有盘算。首先就是看到特斯拉的股价从高点跌掉了超过35%。那么今年呢第一季交车量年减8.5%哈。全球市场呢持续下滑。更致命的是呢，中国大陆哈这个占特斯拉全球营收有22%的市场传出了强烈的警讯。因为北京方面呢，已经针对美国进口商品开出了125%的报复性关税，当然也包括了电动车在内哈。紧接着就是看到了特斯拉的中国大陆官网宣布暂停特斯拉 Model S 跟 Model X 的接单，那是不是意味着说这个市场呢正在被迫要关门？美中的贸易正式要脱钩了吗？会不会让特斯拉现在进入一个结构性的危机哈？王老师怎么看？因为特斯拉真的不低，22%的整体营收都是由中国大陆这个市场来贡献哈，所以您怎么看接下来特斯拉马斯克的挑战？因为第一个哈，就是说川普的这里面有2派人，一派是叫 de-risk 降低风险，对中国大陆虽然课关税，不要课太高的关税哈，让还是就分散风险。另外一派人就是 decoupling。就是脱钩，好啊，这派就是 Navallo 跟这个 Miran 这些人就是比较脱钩的，所以这个马斯克是骂这个 Navallo 是一个白痴，对，因为他怎么脱钩？因为你课这么高的关税，将来这个特斯拉的供应链、它的生产基地营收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所以马斯克其实为什么觉得，就是说他是算是 de-risk。这个是 decoupling， 因为马斯克为什么去投资这个川普？第一个就是利用川普来巩固他在美国的市场，然后挡住这个比亚迪。第二个，利用川普可以影响到习近平，巩固他在中国大陆的市场。第三个，他有 SpaceX 低轨卫星，好，这个东西，因为它需要很多政府的资源跟一些规格跟一些标案，所以呢，第一个还在，第二个呢？你看挡住这个利用习近平因为中美全面脱钩，美国在去中化，中国一定也去美化，将来 Apple、特斯拉，特别是中国的民族主义之下，将来一定会卖，一定会出了很大问题。所以这里面将来我觉得这个种民族主义的作祟下，全面的决裂的话，恐怕很难避免。所以美国产品要有这种体认，要不然的话是一定要有这种准备。不过特斯拉还是厉害了，因为它本身在分散出口市场，它利用低轨卫星的东西这个也可以做一些新的科技的一些调整。而且特斯拉是继这个 Steve Jobs 以后最聪明的人所以最有创意的人，所以他开始用低轨卫星，然后整个去做很多的一些连接特别是呢，他现在大学的部门这个效率部门。去裁了很多 NASA 的人，NASA 的人，这些人将来有部呢就被他 SpaceX 的员工，所以呢，所以他其实是在不断的跨领域。但是中美这个对战，为什么现在 Navallo 可能跟这个Miran他们得胜这位比较占优势？为什么他们的观念是要一个米兰计划？川普这个 Navallo 跟这个米兰，他们认为说，美国就是承担了世界政治军纪。军事安全的重任，所以我要付很多的军费等等等第二个是我的美元强势，我要提高美国的流动性，美元的流动性，所以我美元是一个高估让各国的对我有顺差，那很大的顺差，然后造成我的员工失业，还有薪水低，所以呢，美国是希望各国呢对等关税，就是要来贡献他的社会责任，甚至呢可以捐款给我。那所以看起来这个 Navallo 跟这个米兰的这个整个的 alliance 是比较成功，是 decoupling， 所以特斯拉在美国恐怕未来也不容讨好，除非它开始慢慢转型，不然的话，可能前途呢是会有一点。所以不过包括 Apple、包括 Amazon、包括这些东西都会面临到。中国大陆的民族，您讲到这个，在前2天我们才看到说，美国这个商务的顾问不是就提出了5点嘛，建议大家可以这么做其中第5点大家看到差点没昏倒就直接捐款给美国财政部大家想说美国有这么缺钱吗那刚刚讲说特斯拉马斯克其实他必须要赶快找市场，那他也没有坐以待毙他选择向中东转进目前看来呢，特斯拉已经启动了在沙烏地阿拉伯设厂还有销售相关的布局同时也传出除了中东以外，印度市场也有机会。印度在这次呢是选择站队美国，拒绝大陆的比亚迪投资，反而公开邀请特斯拉，愿意提供呢特斯拉这个相关的优惠来协助在当地建厂。不
不过呢，根据媒体报道说，中东市场目前呢面临的是基础建设不足，还有呢进口关税高，以及地缘政局不稳的这些挑战。而印度呢，虽然说是全球第3大汽车市场，但是电动车的渗透率不到2%，也就是说呢，电动车目前在印度的接受度仍然非常低，消费力跟配套措施恐怕都是大问题啊。大使，那所以现在光这样听起来就知道，转向中东也好，印度也好，大家要问的就是特斯拉能够撑起他们在刚刚提到，万一这22%的营收缺口，它补得回来吗？我看特斯拉是前景不太乐观了，因为它事实上大部分的生产工厂都在美国，它在这个加州、内华达、德州、纽约都有生产工厂，那所以他现在美国现在在外面所有都树敌啊，他给人家都加10%的关税，人家会放过他吗？对不对？所以美国产品的未来的，你如果从这个美国的工厂出货的话，那大概就没有办法跟中国大陆竞争了。中国大陆跟这一些中东啊各个国家的关税关系贸易关系是很稳定的，不会面临突然被加税的这个关税的这种危机所以除非你特斯拉你把中东市场你的出货地点改成上海，因为上海基本上还是相对于特斯拉所有的海外工厂，包括美国的工厂里面成本最低的。当然，上海工厂主要是销售大陆的这个市场那另外它在柏林有一个工厂，那是准备卖欧洲的那可是呢，就变成就是说，你欧洲的工厂，你的成本你销售到中东这些产地，它也是比较高的，所以这个就是要看。那我觉得特斯拉自己去东中设厂，我觉得这个好像听起来可行性又不高，因为你这种东西的话，你要设立一个工厂，中东好像它的专长不在这一块吧？你要很多的技术工人，你要有配套对不对？然后你还有很多这些工人的有没有熟练的技术工人这些都是一些问题。中东很多地方这个国民所得很高，可是呢，并不表示它的教育普及，还有它的这些专业人才的供应是相足的，因为它有一个特殊的产业，就是能源它是靠能源起家的，所以它的经济结构是不太一样。那印度来讲，其实过去特斯拉曾经这个马斯克曾经去过印度亲自访问过好几次，他也见过莫迪。可是马斯克后最低，他是放弃了印度工厂。我讲印度的问题，基本上还是就是配套措施了。对，还有这个市场，它是不是有这个消化特斯拉这种高价电动车的能力？因为特斯拉再怎么讲，它的价格要跟中国大陆这个电动车来比的话，它的价格，它的都是最低的价格也是非常的高，不像中国大陆的电动车是全种域的。从这种经济车到中端的，到高端，到顶级的，中国大陆车都可以供应电动车。所以我觉得现在这个特斯拉面临的问题是蛮大的，因为马斯克搞政治嘛，搞政治就是没有白吃的午餐他现在得付代价的。他现在付出代价，他在美国的市场受了很大萎缩你不要说在中国大陆中国大陆是因为你竞争不过中国大陆的电动车。所以你市场萎缩，这是竞争的结果。你现在美国人不买车，我今天我要在美国，我也不买特斯拉。我车子停在路边，碰到一个痛恨川普，就把你车子里面砸了。谁去买特斯拉？所以在美国的话，其实大概有一半人可能不会买特斯拉，因为美国现在非常的分立。大家民主党就不买特斯拉。然后呢？这个还有一些这个仇恨川普的人，那看到特斯拉把你车砸了，你开那车干嘛？欧洲人现在对美国也同仇敌忾那你美国产品在欧洲，你想想，你试试看，你在加拿大，你到墨西哥，他们会欢迎吗？所以我觉得特斯拉现在对马斯克来讲的话，是一个烫手山芋是。他的问题本来产品就已经有问题了他在没有政治问题，在竞争的时候就价格不断的这种突然降。我们台湾我有些朋友买车，他们买特斯拉，上个月买跟这个月买差了20万，他真的欲哭无泪，欲哭无泪，因为他竞争过他就降价，同样一个车子一个月差20万，那人家怎么买的人就说，那你20万退给我，人家不退，是，所以这个问题就变成说特斯拉的问题，它产品的性价比的问题，再加上又有政治干扰以后我觉得特斯拉前景不好。对。
其实很多的大厂因为刚刚大使点到一个重点，人力素质的部分，不管你去中东也好，或去印度也好，所以其实现在很多我知道的是，很多的大厂已经在讨虑的是说要赶快建造所谓的智慧工厂，就是无人化的因为毕竟人力的素质比较能够轻易用机器人来取代但是这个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促成的。好，那当然特斯拉以外呢，你说比亚迪就好吗？其实比亚迪也蛮辛苦的我们接下来就来看因为印度政府刚刚提到了说，他们拒绝比亚迪的投资案，因为他们明显站在美国的阵营，所以让比亚迪呢这家是中国大陆电动车龙头被挡在印度的市场门外。那大陆官方呢，为了因应不确定的风险也推迟了比亚迪在拉丁美洲的投资计划。一时之间，全球多个战略市场都出现像被封锁的状态。不过，比亚迪也不是说毫无转机啦，因为欧盟7月份要组团，预计要去访问中国大陆，跟习近平来讨论取消对中国大陆电动车的惩罚性关税。比亚迪呢，选在这个时候就推出他们的高端品牌叫 Denza， 并且呢发表了1000匹马力，然后呢兆瓦，而且是闪充、快速充电的这种最新车款同时也导入了智慧驾驶的系统。就叫 DeepSeek。OK， 好，那怎么样看这个比亚迪的挑战与机会？林老师，这边的话，其实我们要先说，我们要分析一个产业，其实要看的是工厂跟市场。那刚才的话，其实我们这边在有讨论到，在这个生产上面，这是工厂，可是最重点还是市场。今天比亚迪能不能够跟特斯拉去做这一较长短还是怎么等等的，重点还是在消费者买不买单嘛。重点还是这个市场的一个对它的一个接受度。那这个接受度的话，除了这个性价比之外，另外我们刚刚有讲一些政治因素。可是现在来看的话，欧盟这一次会不会再把这个关税做一点调整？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有机会的。说实在，今天的一个，我们先讲特斯拉。特斯拉在美国的话，因为我刚从美国回来，我是还没看到被砸啦。可是我也有问一些朋友，他们是说这个卖的不好，不怎么样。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今天为什么大家会选用电动车？除了它很炫啦，还是什么之外，就是油价的问题嘛。可是如果今天川普要让油价要让它在这个继续钻的话，继续去生产石油的话，那石油的价钱往下跌，我电动车的这个性价比或者它的优势就凸显不出来了。我开原本的车就好了啊。就像我之前也有去德州，德州没有人在玩这个特斯拉的啦，因为油价太便宜了嘛，谁会选择这样子呢？所以 OK 好，这个是一个特斯拉现在的状况。那如果另外一点对欧盟来说，可能就不一样了。现在对于欧洲来讲的话，它现在可能对于电动车的需求，对我们讲 EV car 会更要求，会更需要，对，因为绿能，因为环保。因为他们其实现在来说的话，它的天然气等等这些能源对于欧洲来说这一点是比较匮乏的，它可能会更需要这样的一个需求。那另外来看的话，现在对于这一个比亚迪来说的话，或者对中国来讲的话，它其实现在的一个目标也不会是在拉丁美洲或者是在印度，因为其实今天要用电动车。它有一个我们常说是否会选择买电动车，有时一定也要看你的一个住的地方有没有充电桩。是不是适合使用这台电动车？因为至少就一个印度来讲的话，它的配套措施、充电桩也好，等等的这一些电力这些系统电网的建制，绝对不会跟美国跟欧洲一样。所以其实在这个地方原本就不适合电动车的市场。那如果今天就一个市场取向，我们讲 target market， 我们讲目标市场的话，一个欧洲，再来是什么？中东。中东刚刚我们有讨论过，它或许不适合。作为这一个作为生产的基地，但是中东是个什么都没有，的钱特别多，这个生产石油等等的，所以他们电力能源这块是不会去匮乏的，所以大家有可能会选择用电动车。那另外一个，我也在提供一个资料跟大家讲，在日本的话，现在比亚迪的一个生产的购买量，它其实是超越日本那个 Toyota 这边的电动车相关的一个产业。所以其实你回归到我们刚刚在前面那一边有去提到的，如果今天就日本的角度来看的话，它会在经济上面不得不去跟中国这边有更多互动的话，或许电动车这一块也是中国另外一个新兴的一个市场。OK。川普的关税战虽然说现在是延缓90天不过因为它很善变嘛，你也不知道90天内会发生什么样的一些状况但是不管如何呢，现在先讲90天之后，那再开始。可是大家现在也在想的是一件事情，就是说，那90天后，那是不是还会有另外一波这个关税战的你来我往我就突然想请教这个汪老师因为刚刚我们特别提到的是，川普为什么要发动关税战
那可是特别讲到跟美债有关啊，所以川普对美债的终极想法，您觉得是什么？川普对美债的终极想法，其实因为美国最近这一波为什么压力很大因为美国36兆这个国债里面公债里面大概有9兆是比较短期的特别是还有是6兆是极短期的，所以它压力很大，对，所以压力非常的大，所以这个时候它的利息支出很大，所以它必须要稍微休息一下但是这次川普为什么要延90天？有很大的压力了，包括这个公债，第二个是包括这个人民的压力。为什么人民的压力？第一个是有钱的人，你看资本上这跌了什么6兆美金的蒸发。第二个是中产阶级，为什么？因为如果通膨，经济可能就没办法降息，经济可能会这个利息就会支撑在比较高的低点。那美国现在4.5、4.25、4.5的这个利率所以将来这个民间的利率还在6到7，卡在学贷、房贷、车贷都会在高，所以中产阶级有过得辛苦。那中低收入更惨，是因为它通膨。现在预期通膨的信息熏蒸，所以人民也会有压力。第三个，他需要有一点时间去消化。比如说，我现在跟你城下之盟，所以说，你要跟我谈判，因为川普的这个关税政策也是目标，也是手段。目标就是希望我达成一定的财政收入，解决这个军购的，解决这个公债的压力。一方面我也希望让你跟你谈条件，你来投资啊，创造就业啊，等等等，非关税障碍等等等。所以川普呢，其实也会希望各国来做东西。所以将来他的给各国的考卷就不一样。你要来买能源，第二个就是你要来买我的公债，特别是长期的公债，特别是呢可能短债换成长债，这样对川普的压力就可以舒缓。因为现在你看美国这个，比如说我课关税可课到3000亿，那个大举的部门这效率又可以这个降个2000亿，就5000亿美金了。那至少就5000亿美金那至少可以解燃眉之急，跟民众讲说我的企图心那民众其实后面的这些偿债的压力，它就可以慢慢舒缓。因为我也不知道可以做那么久，我现在可以解决我的燃眉压力，接下来再看看。川普在26号他宣布，从美东时间4月3号开始，就要对所有不在美国生产的汽车加征25%的永久性关税，最晚1个月后将会涵盖特定汽车零组件，而这项关税将会叠加在其他任何关税之上。预估呢，美国的国库每年将会进账超过1000亿元。后来我们也看到了，这个特别在提到了汽车相关的关税的时候呢，川普又在他的社群媒体上面发文他特别就点到了说，在他的关税政策实施之后，对于美国的 benefit 这些利益到底多好，其中特别是创造美国人的工作机会。你可以看到这边还特别有一些地方是用粗体字来形容来显现。那这些呢，除了钱像包括像 Hyundai 这个斯特兰提斯集团还有 Volkswagen Honda、尼桑Rolls-Royce 我们大一点的图带你来看放大来看就是，用粗体字，其中像这个举例来讲呢，就会转移这个生产到美国，或者是呢带领更多的制造到美国，带着更多的钱到美国，创造美国更多的就业机会。好，那么现在呢，看到这个措施确实让全球的汽车业恐怕会进行大洗牌，因为它将会影响包括美国、德国、日本、南韩这些国家的汽车制造商，所以全球汽车类股在27号也应声重挫，通用在早盘重挫超过8%，德国福斯呢在盘中跌了超过2%，现代汽车呢是跌4.3%，丰田跌了2%。川普在白宫表示，他说这是美国解放日的开始。如果呢在美国制造汽车，就绝对不会有关税，这个100%是永久性的。玉芳委员，我请教您川普说他要解放那解放日他解放就能够让美国的汽车产业重新因为解放而重生吗？我不认为如此其实我觉得川普大概没有念过什么叫做夫赖理论在国际政治学上或是经济学上面，应该这个字是很普通的用字，就互相依赖。因为这个社会，这个地球是小小的地球，其实大家都彼此互相依赖那我觉得川普讲这个话的时候，他有
有2件事值得注意。第一件事就是说，他有讲，就是加拿大跟美国的部分呢，他们有些可以适用这3国之间的这个贸易协定。那而且呢，所以他会提早晚一点再公布要怎么处理这样子。那第二个就是说，我觉得他有一点高估了就是美国的汽车商他们自己的这种生产的自制率。对，因为他没有想到零件的问题啊。那因为很多的这个零件，即使美国的车厂，他的想法是美国车厂会赚很多的钱，因为从外面进来的这个车子，我要扣它很重的税，零件我要扣它很重的税，所以我就手上都是满满的关税的这个钱，都是钱都是钱这样子。他忘了一件事，美国的我刚刚讲的附带理论，就是说美国很多的汽车厂，它的零件来自国外，那你要不要扣它的税？而且这国外不是加拿大跟墨西哥而已，还有其他的地方。那他们进来这些零件加了税以后，谁来承担这个多出来的这个钱？买车的人。对啊。你知道这个美国一个经济学者，他昨天算出来，我看到 CNN 看的，就是说，美国的消费者每一辆车啦，平均会增加4711块美元。不过，我想这里面他是把来自加拿大跟墨西哥的零件也被扣钱，把它算在里头了啦。因为这2个地方可能真正会被豁免，我们不晓得他要整车豁免，还是零件也一起豁免，我们真的不知道。不过我现在只要举一个例子，就知道说附带理论一定没有那么简单，让美国的厂商只会赚钱，美国消费者不必多拿钱出来买车子。我们讲特斯拉就讲它的电池，因为它是电动车，电池最重要。它的电池有3个国家供应：日本的 Panasonic、南韩的 LG，中国大陆的宁德时代。宁德时代它这个供应它，除了这个供应上海厂以外，上海的特斯拉以外，也供应美国在加州特斯拉在加州跟德州的那个厂。他们的那个电池也相当一部分是宁德时代提供的。对，所以我现在就要问了，那你现在外国的车子，整部车子出来被你扣了钱，零件被你扣钱，这个我们都不管了。就美国的汽车，你现在用了外国的零件，你就要被课税，你也要扣税啊。对啊，不是加拿大来的，也不是墨西哥来的，宁德时代来的。那请问你，那这个多出来的这个税的钱，你认为谁来负担？我想知道消费者吧。没错。所以消费者一定会负担很多，而且不是只有讲这个，即使日本本身的工厂设在美国的工厂，它里面有很多的零件还是来自于日本。没错。德国的汽车在美国的厂，很多零件来自德国。南韩的秦始 Kia 这些也是一样的，还有譬如说像意大利的车子啊什么的，都这样。你在美国设了厂，可是很多零件你在美国生产，就是不赚钱，划不来嘛。讲到意大利这个法拉利不是已经表态了吗？对，我就涨10%，我价钱我就不甩你美国嘛，我就是涨10%，然后看你这个，你反正有人会买单，就只是比以前贵了10%的售价而已，因为成本终究还是得反映在售价上哈。那当然现在看到你说。因为这样的关系，美国未来也许2手车会卖得不错啊。最近也有这个外媒有这样的一些报道。好，那川普政府呢，他们说暂时豁免符合依照美墨加协定这个条件进入到美国的汽车零组件哈。因为刚才委员特别提到，现在是车以外还有汽车零组件，可是现在是暂时豁免。那到什么时候呢？就会开始生效呢？直到商务部跟海关与边境保护局他们建立好对非美国制造零组件比率课税关税的流程建立好为止。那个时候建立好呢，那就开始实施了。好，这个意思也就是说未来如果真的生效以后呢，只要是非美国制造的汽车零组件，就会被课征25%的关税。比如说一辆从墨西哥进到美国的汽车，如果50%它是用美国制造的零组件，它就不用被课税。但是另外50%的非美国制造的汽车零组件，它就必须要课25%的关税。好，那所以墨西哥总统呢，他就表示，在保护墨西哥的目标下，他会在4月2号针对美国的钢铁、铝材还有最新的汽车关税
宣布墨西哥的新措施要怎么样来全面回应。好，那所以现在看到墨西哥没有办法再夹着基利之辩宣称它是北美贸易区的贸易伙伴之一。所谓的以前的美墨加协定似乎已经失效了吗？不再是墨西哥的护身符。那现在全球也在看，因为4月2号墨西哥总统要宣布，大家都在看墨西哥怎么样去应对，因为可能是一个指标。Russ 怎么看？要看墨西哥还能跟美国交换什么，那或许可以说服川普不要加征这个25%。墨西哥有什么？这个很难，因为本来川普对墨西哥对于川普来说最重要就是边境安全，还有处理这个芬太尼的问题。那从1月20号之后，就是那个时候川普本来就宣布会对墨西哥的东西会加征关税。对。那个时候墨西哥政府就答应川普政府，我们会在边境那边加强我们安全的措施。那川普就暂时很满意，不课税了。但是这次川普是非常认真，势在必行了。他一定会对汽车还有汽车零件加征税了。所以要看墨西哥真的有什么牌可以玩了。但是看起来是几乎是没有了。那要跟乌克兰一样没有牌了，好像是没有牌，真的。除非是对美国一些东西进口到墨西哥去，可以降低关税了。好像墨西哥就有剩下这一牌，或者对边境的安全派更多军方的资源到边境安全，看看能不能说服川普。但是我看川普对这个汽车还有汽车零件，他是非常认真了。那你怎么看因为现在很多的国际大车厂都在墨西哥落地生产可是当这个未来4月2号之后，包括像是比亚迪本田、日产他们就要面对25%的关税压力了。你觉得他们会如何因应4月2号之后的变局？当然，他们可以降低他们的批发价了，这是一个选择。但是这样的话，他们会赚更少钱。那另外是 pass 给这个 cost pass 给他们的买方、他们的客户了。那客户就可以 pass 给最终的买方，就是我们一般的人买汽车，那就会 pass 给 consumer 一般的消费者，也有可能。真的会。但是如果就是会不会以后在美国市场？问题来了，因为不管是汽车公司或零件公司制造商，他们要在美国盖厂会经过很长的考量，然后盖厂的时间也需要几年了。对，那这个问题来了，川普是任期是他剩下3年多的时间。那如果他们立刻盖厂是不可能，因为盖厂真的要考虑很久，做评估，再开始动工，那可能需要5年以上。所以很多这些汽车公司或零件制造商，他们可能不会立刻去宣布我们在美国会设新的工厂，这个也是不可能。所以他们要看看能不能吞掉，在这个短期之内能不能 swallow 这个 cost， 对，那看看或者 pass 给他们的买方，对，这个可能是唯一的选择。那这个日本的大厂，其中有一个马自达。马自达的社长兼 CEO 叫做毛龙胜宏他在2024年就曾经说，他在面对这个日经采访的时候，还很高兴的表示说，我们马自达的墨西哥厂的员工说呢，接下来他们的产量就要超越日本的母工厂了。那在墨西哥的这个马自达的工厂呢，10年前的生产品质还让人比较担心，但是现在他们已经能够向美国输送生产技术还有支援人员，20万辆的年度产能也是马自达在海外工厂当中最多的。不过呢，这个川普上任前呢，日经也分析说，一旦美国对日本的汽车加征10%的关税，2025年年度的营业利润就会下降超过30%。那现在看起来25%的关税之下，这个营业利润恐怕还会继续下修。所以呢，为了应付挑战，大厂们都在想的是，会不会因此被迫调整生产结构啦，或是转移生产基地啦？好，那我们说到了，不管是马自达或者是 Toyota 丰田曾经都是呼风唤雨的接下来大家都在抓的蛋，那怎么办呢？这个汽车产业现在因为川普的关税要如何来因应呢？这一题我会分成3个部分来讲首先从日本来讲，日本其实出口到美国最大的一部分其实是汽车。那去年其实卖到美国大概有6兆200多亿日币
那占对美的出口大概有28% 左右。然后我们再回到第二个部分，那其实在2023年出口到美国的外国的汽车第一名的国家是墨西哥，占了33%，那日本第二名占了18%。OK， 那好，我们撇除外国进口到美国的汽车，那在美国本土的汽车的品牌在美国生产的，其实你看到美国的车厂自己在美国自主生产率也才80%，那再来是欧洲是70%，那日本车厂是60%，那韩国车厂是40%。好，我们回到关税的问题。如果今天川普在关税加了25%之后呢，其实大家不要忘了，车子很多是铁跟铝，那是不是又会再收一次25%？那其实这一套组合拳打下去，最惨的是谁？是 GM， 他要多付多少钱？他要多付大概133亿美元。美国通用汽车。对啊，对啊。所以刚刚就达到自己人了。委员说的，它其实很多的零组件都是在美国周围的国家做好。我不可能所有东西都在美国，美国也许成本很高。那再回到刚刚讲的马自达，马自达为什么会刚刚他的社长会讲那个话？其实他在2024年是在马自达登陆美国之后38年卖的最好的一次，他卖了42万辆。OK， 那在42万辆的状况下，如果今天川普这样子杀下来，会蛮惨的，脸都绿了吧？是啊，而且其实美国的营业额占了马自达的总利润是50%，那我记得好像是野村证券有去做估算，那如果今天川普关税一下去，直接利润吃掉50%，现在倒亏7%，哎呦，那所以我就觉得，那以马自达来说，它该如何应变？我觉得是接下来是很靠他们的危机处理跟经营技巧。OK， 所以现在大家也有一个说法哈，或是有一些看法是认为说，大概日本可能要透过他们跟美国之间的坚强同盟的这个关系啊，找人去游说哈。但是大家在想说，这个人会是谁呢？目前还没有呼之欲出，也不知道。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2025全球局势必须关注，中美赛局牵动地缘风险，连带影响台海两岸未来。寰宇全世界，关心全世界，权威分析，专业观察，客观立场。每周6日，请您准时锁定，一同关心全球大事的瞬息万变。